因为以前日本教练希望我们杀气霸气要够，球速呢慢慢这个暖机之后呢越来越快了，但是投的比较开，形成了一个4坏球保送，两出局3垒有人。我记得前一次是他保送我，然后我就故意瞪了他一下，结果下来我就等一下泳装可能会丢我，彭正明就那种感觉。结果他真的丢到我了。哎呦！我想 What are you doing 这样而已啦。哇，不过泳装这时候就不要挑衅了哈，不要，这个就不是很理想。因为以前会觉得说你就直接跟我对决会怎样或怎样，但是刚刚讲的就是日本教练都希望我们把那个霸气拿出来。对，年轻的我记得不到25岁了。哇，不过现在泳装事实上情绪是比较控制不住哈。彭正明当然先疗伤，不过这个进一步的一些会引起误会的动作就要绝对的避免。主审我想这时候叫2位总教练过来稍微提醒一下，稍微做一点要求确实是有必要的。那天我的小孩跟我讲说，爸爸你那天有跟人家吵架？我说哪有？他说在看 YouTube 看到的。就是说尤其不要讲什么时刻，想想泳装的球那么快，被打到那一瞬间，绝对是而且实际上确实是非常敏感的哈。大家好，我是彭正明，每周一晚上10点，请大家准时收看《野球名人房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彭正明，每周一晚上10点，请大家收看《野球名人房》。大家好，我是彭正明，每周一晚上10点，请准时收看